想停就停，想走就走。我是一个人的模拟二星。之前我发了微头条说过，这辆摩托车出现了一些问题，就是加油门的时候出现卡顿，伴随着一些异响。今天我就开过去让师傅检查一下，看到底是什么问题。因为时间的关系，我把摩托车开到博罗县一家维修店，不是豪杰的售后，叫师傅帮我检查一下，看是什么问题。到达维修店后，我把出现的问题告诉了这位师傅，然后他就帮我拆卸，要把这个皮带的罩子整体给拆出来。那个异响就是在里面发出来的。你敢抢吗？抢是100%中的喽！抢的，你们48块钱我还抢他哦。师傅已经把螺丝都拆完了，现在取下罩子。这个罩子有点烫手，师傅用毛巾包住了。因为我刚刚骑了50多公里过来，一路都不停的，所以有点烫手。我让师傅检查一下，看看普利珠有没有损坏。先把普利珠拿出来。难道没有那么重？不会呀。看一看里面每个珠子，检查一下，为什么会跳齿、卡顿？新来的，给你检查师傅拆卸的时候说里面很烫啊，现在把普利珠拉出来，包上毛巾。好，已经取出来了，看一下这个珠子到底有没有磨损，一个一个的检查一下。一共就6颗是吧？是啊。看有没有磨损，这么热。没那么快磨损的。为什么会出现卡顿？烫死。这个东西不用加油了是吧？不用。干磨。烫手。烫得很。那它发热，你说不用加油，那怎么发热的？怎么？维修师傅检查了一遍，没有发现有损坏的珠子，问题不是出现在这里，那么就是在那个齿轮上面了。现在把那个齿轮轴上面的配件给取出来。发动机。你跑多久了？那么烫呢？跑了1个多小时啊，50多公里了。皮带也没事啊。看那个齿有没有坏。看。
刚才看那个视频的那个三轮的哦，他妈三轮摩托70万哦。三轮的很贵呀。三轮摩托70万啊？70万。汽车来的啊，那个他妈70万哦。师傅，那这个咋回事啊？一跳一跳的。它跳没有跳，就咕。是啊，响一声。这个不是这鼓励猪，这个是哪个？难道是它齿没咬住？说这个问题，铃木反正一出现，都有这个声音都很难那个，不知道是不是那套齿轮还是？哎，这个也会有。齿轮肯定会有一点磨损了。不是磨损没那么快，它多少是有一点空间的。嗯。这个多少是有一点空间的。师傅说，转动这根轴的时候有一些颤动，有间隙，可能是齿轮磨损了。他说是正常的现象，我说这肯定是不正常的，因为这样经常卡壳的话，很容易会出现问题，可能会把那个齿轮都打烂了。我之前买了一辆宇钻，我开了1万多公里也没出现这种问题啊。这铃木就宇钻也是豪爵的。豪爵它不是铃木机，这种是铃木机的。这个是铃木吗？不是，是豪爵产的。我知道豪爵，做的是那铃木发动机一样的。嗯。这个齿轮有一点重，磨损了一点点。那能换吗？啊？能换吗？能肯定能，但是换不一定说就好的。新的它也带有一点的，换了齿轮油看一下。嗯。估计不是油的问题，因为这个响的这么大。油你是啊，久不换它会磨损嘛，容易那个嘛。这个间隙也太大了吧？啊，就是那个间隙。这边有。啊？这边有没有？这个是机油里面。这边是齿轮油。这位师傅说他店里没有这种齿轮的配件，就叫我先这样用着先吧。在准备装回复原的时候，我发现了这个皮带出现了一些裂口。这个车我才骑了7000多公里，这个皮带就已经裂开了。这个质量我感觉是有点不靠谱啊，也不是我要黑豪爵啊，这个是实际的情况，我也没拿任何人的钱。师傅帮我换了一根新的皮带，又换了齿轮油，其他的东西都不动。他说先开着先吧，因为我也没有时间去豪爵售后那里了，要拆的话可能又要大半天，没有这么多时间在这边，因为今天是临时有事过来的，只有1天的时间。
师傅已经帮我把所有的配件复原。我问了这个师傅，他说齿轮油是从这个位置加进来的，因为齿轮油我从来没有换过。今天我又学到了，它下面有一个小螺丝是放油的，然后在后面是加油口，就这一小支就够了。维修师傅已经把所有的配件都安装上去了，换了一个皮带，加了一支齿轮油，一共花费175元。今天的视频就先到这里，谢谢各位观看。